走了，出发了。尝个罐头，好，好好吃啊，好甜，比这甜多了。这汤好喝，清凉。我那个我焯的糊的。取了个快递回来，是一个枕头。这个枕头拿在手里就是很有分量的那种枕头。忙忙活活又一小天，现在去接海南年年。快走了，乔乔！看到你啊，你的小手机呢？刚才是吗？嗯。爸爸刚才说完了。看来的，呀，就这一点了，还说搁家，你一说还想搁家，他可，那你要给他说，不都之前没说呗？跟。谢谢。哎呀，舒不舒服呀？舒服。喂，小一马一船开吃，呜呜呜。刚煮，要没有辣椒了，吃点馒头。